本来吧，我一直没想好要给小臭鼬起个什么名儿，没想到这位上外网友直接帮我起好了。他除了会拟态篮球，还会拟态拖鞋、拟态鸡毛掸、拟态不倒翁、拟态杀马特、拟态小熊、拟态蟒蛇、拟态松鼠。小鼬，你怎么这么会拟态呀？真厉害！嗯，快让我吸吸。嗯，这些。